知名舞者杨丽萍近日在社交账号上分享了自己放烟花的视频。视频显示，杨丽萍张开双手，向着正在燃放的烟花奔去，就像是一个初见烟花的小孩子一样。但是因为越靠近烟花，人能听到的烟花发射的声音也就越大，这让杨丽萍不敢再往前走了，甚至用双手捂住了自己的耳朵。视频还透露出别的信息，杨丽萍燃放烟花是在一个很大的场地内，场地上也没有多余的杂物，有的只有被摆满的正在燃放的烟花，浓烟滚滚，甚是壮观。随着烟花在空中绽放，杨丽萍双手伸开，迈着小步子，快乐地像个孩子一样转起了圈圈。在烟雾的衬托下，一位精灵在黑夜里翩翩起舞。值此新春佳节之际，很多明星也都在社交媒体上晒出自己浓浓的年味视频。小品演员冯巩在家里一边擀着饺子皮，一边为网友们发出了自己的新年祝福。只见冯巩后面的墙上贴着3个福字，冯巩本人也穿着一件以红色为主色调的衣服，可以说是相当喜庆了。冯巩在视频快要结束的时候，还没有忘记给冬奥会的奥运健儿加油打气，考虑相当周全。钟丽缇则带着自己2个漂亮的女儿，身穿红色旗袍跳舞，为大家庆祝新年的来临。希望在新的一年到来之际，大家都能虎年行大运，财源滚滚来。